养一只龙虾的话，为什么说是养龙虾呢？因为本身龙虾它其实并未帮你做很多事情，它没有这些工具。我一直在跟大家讲的就是一个智能体的话，它实际上包括4个部分，对吧？就像一个大学，就像你清华北大，那这边学生是非常聪明的，就是他的这个大模型的这个大脑呢非常聪明，但是呢，它还是不能够帮你直接去做科研。你要想让它做科研的话，还要给它这些科研的这些设备，那这些设备呢，就相当于说我这里边，比如说纹身图的，我这些去搜索的，然后我这些这个纹身视频的，那这些呢，实际上每一个呢都要接第三方的应用，然后都要去这个第三方这里边呢，你要去登录，然后注册，要去买它的这个 token，对吧？但是呢，在 Adobe 里边呢，实际上我们把这个东西呢都给大家做在一起了，所以你在里边只要是交一次钱，所有这些东西都帮你配置好了，你就直接去可以用了。所以呢，它是一个已经完全养好的这种龙虾，对吧？为什么我们跟他说是一只养好龙虾呢？是这个意思。